认识吃的第一天，让我们欢迎来自印度的业绩神话，介绍一下自己吧。我叫卡萨瓦萨纳伦德拉瓦的加玛，高质量拉布拉萨吃基律安斯葛维。哇，大神的名字都很厉害呢。他可是全球知名的业绩神话，就算世界末日也能300%完成 KPI 的打工皇帝。哇，大神，能给我签个名吗？给我签个名啊！认识吃的1周后，每个白天都在睡觉啊。吃祝福夜出，一手而三身，不仅出现在《山海经》中，在印度也是传说中的神鸟。可是业务能力再小，与公司脱节也是不行的。本公司晚上不加班。